大家好，欢迎来到听故事学中文，我是小文。我是小哈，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聊一个在中国生活中非常常见的话题，就是办手续。小华，你有没有发现最近网上特别多人在讨论办手续的事情？没错，特别是有些人办完手续之后，会在社交媒体上发一条手续终于办完了，然后配上一个解脱的表情。是的，这句话背后其实有很多故事。在我们开始之前，想提醒一下新来的朋友们，如果你觉得我们的节目对学中文有帮助，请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这样就不会错过每期节目了。对，我们每周都会聊一个中国当下的热门话题，帮助大家在学中文的同时，也了解真实的中国生活。那我们今天就来好好聊聊，为什么中国人对办手续这件事有这么多感触。小花，你先给大家解释一下办手续到底是什么意思。好的，办手续这个词，办就是处理做的意思。手续指的是为了完成某件事情需要经过的程序和流程。比如说你要办理一张银行卡，需要填表格，提供身份证明，签字，这些步骤就是手续。英文里可以说是 procedures 或者 formalities。没错，在中国办手续是生活中很常见的事情，可能是办银行卡、办签证、办居住证，或者是办理入学、办理社保，各种各样的事情都需要办手续。那为什么大家会说终于办完了呢？这个终于听起来好像经历了很多困难。这就是今天要聊的重点了。很多时候办手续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可能需要花很多时间，跑很多地方，准备很多材料。我记得有一次我去办理一个证件，工作人员说需要3份材料，我准备好了去交，结果他又说还需要第4份材料，之前没告诉我。这种情况确实很常见。这就涉及到一个词叫来回跑，意思是你要多次往返于同一个地方，因为每次去都发现还缺少某些东西。对，特别浪费时间。有时候你可能要请假去办事，结果发现白跑一趟。所以网上有个很流行的段子说，办手续有3部曲，第一步是打电话问需要什么材料，第二步是准备材料去办理，结果发现还缺材料，第3步是再准备一次，终于办成了。听起来很真实。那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是工作人员故意为难吗？大部分情况不是故意的，这和中国的办事流程有关系。中国有很多政府部门和机构，每个部门都有自己的规定和要求，有时候不同的工作人员对规定的理解也不完全一样。我明白了，就是说信息不够透明和统一。是的，不过这几年其实改善了很多，现在很多城市都推出了一网通办的服务，就是把很多手续搬到网上，让大家可以在家里就办理很多事情。这个一网通办是什么意思？一网指的是一个网络平台，通办就是都可以办理的意思。通过一个统一的政府服务网站或者手机应用，你可以办理各种各样的手续，不用再跑到实体办公室去排队了。这确实方便多了。那现在所有的手续都可以在网上办吗？不是所有的，但是越来越多了。比如说交通违章处理、社保查询、预约办证，这些现在基本上都可以在网上完成。但是有些重要的手续，比如结婚登记、房产过户，还是需要本人到现场去办理。说到办手续，我想很多外国朋友可能也会遇到，比如在中国办理居留许可或者办工作签证，这些流程是不是也挺复杂的？确实需要准备不少材料，
办理外国人的工作许可和居留许可，通常需要提供护照、签证、工作合同、健康证明、出处登记，还有公司的营业执照等等。材料确实不少。不过我听说现在有专门的服务窗口，帮助外国人办理这些手续。对，现在很多大城市都设立了外国人服务中心或者国际服务窗口，有会说英语的工作人员专门帮助外国人办理各种手续。而且有些地方还提供一站式服务，就是你只需要去一个地方就可以办完所有相关的手续。这个一站式服务是个很实用的词，一站式的意思就是在一个地方就能完成所有的事情，不需要再去其他地方了。没错，这个词在中国现在用的很多，比如一站式购物、一站式体检，都是这个意思。说到办手续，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就是材料清单。小花，你能给大家解释一下吗？好的，材料清单就是一个列表，上面写明了你需要准备的所有文件和材料。清单这个词英文可以说是 checklist 或者 list。在办手续之前，拿到完整、准确的材料清单非常重要，这样就可以一次性准备好所有东西。是的，所以现在很多人在办手续之前会先上网搜索或者打电话详细询问，把材料清单记下来，然后一项一项的准备。我还听说过一个词叫预约制度，这个在办手续中也很常见吧？对，预约的意思是提前约定好时间。现在很多政府部门和银行都实行预约制度，你需要提前在网上或者电话预约一个时间段，然后按照预约的时间去办理。这样的好处是什么呢？最大的好处就是减少排队等待的时间，以前可能要在办事大厅排队等好几个小时，现在预约了之后，到了预约时间直接就可以办理，节省很多时间。说到排队，我想起来在中国办事经常会遇到叫号系统。对，叫号系统就是取号排队的方式。你去办事儿的时候，先在机器上取一个号码，然后等着大屏幕显示你的号码或者广播叫你的号码，你再去相应的窗口办理。这个系统其实挺合理的，大家都按照顺序来，比较公平。是的，而且现在很多地方的叫号系统还区分不同的业务类型，比如个人业务、对公业务、咨询业务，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取相应的号。我们刚才聊了很多办手续的流程和方式，现在我想聊聊办手续过程中的一些常见表达。小华，如果我去办事，工作人员可能会对我说哪些话呢？最常听到的可能是请提供相关材料，提供就是 give 的意思，相关材料就是和这件事有关的文件。还有呢？还有请在这里签字，请填写这张表格，需要复印件还是原件？签字就是 sign， 填写是 fill in， 复印件是 copy， 原件是 original。如果材料不齐全，他们会怎么说？可能会说您的材料不全，或者还缺少某某材料。不全就是 not complete， 缺少是 missing 或者 lack。那如果手续办完了，他们会说什么？通常会说办好了，可以了，或者您的业务已经办理完成。比较正式的说法是已办结，办结就是 completed 的意思。对了，我们的频道不仅有播客节目，还有配套的学习材料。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们，你在中国办手续有什么有趣的经历，或者你想了解哪些具体的办事流程。我们会在之后的节目中详细介绍。是的，我们非常欢迎大家的互动，你们的反馈对我们很重要，能帮助我们制作更符合大家需求的内容。那我们继续聊。小华，办手续的时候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
就是身份证明。没错，身份证明就是用来证明你是谁的文件。在中国最常用的身份证明是身份证，英文是 ID card。对于外国人来说就是护照了。对，办理几乎任何手续都需要出示身份证明，银行开户需要，租房的需要，买火车票也需要，甚至住酒店都需要。所以在中国生活一定要随身携带身份证明。是的，不过现在很多服务已经实现了电子化，比如有电子身份证可以在手机上显示，有些场合可以使用电子版。这就方便多了。说到电子化，现在办手续是不是可以用手机完成很多事情？对，现在有很多政务服务的手机应用，比如说在很多城市有市民云或者城市服务这样的应用，里面可以办理很多事情，具体可以办哪些呢？比如查询社保、公积金、缴纳水电费、预约挂号、看病、申请各种证明，甚至办理结婚、预约登记都可以。听起来真的很方便。不过我想对于一些年纪大的人或者刚来中国的外国人，使用这些应用可能还是有困难的。你说的对，所以现在很多办事大厅还是保留了人工服务窗口，而且会有志愿者或者工作人员帮助那些不太会使用电子设备的人。这样就兼顾了不同人群的需求。对了，说到办手续，还有一个词经常听到，就是受理。这个词是什么意思？受理是一个比较正式的词，意思是接受并处理你的申请。英文可以说 accept and process。比如说你提交了一份申请材料，工作人员检查后说您的申请已受理，就是说他们已经接受了你的申请，会开始处理。那受理之后是不是就一定能办成呢？不一定受理，只是说开始处理了，但最后能不能批准还要看具体的审核结果，所以有受理和批准两个阶段。我明白了。那如果申请没有通过，会怎么说呢？可能会说您的申请未通过或者不符合条件。未通过就是 not approved， 不符合条件是 does not meet the requirements。 那如果申请通过了呢？会说审核通过或者申请已批准。审核是 review 或者 check， 批准是 approve。 办手续的时候还经常会涉及到工作日这个概念，小华你给大家解释一下。工作日就是正常的工作时间，通常指周一到周五，不包括周末和法定节假日，英文是 working days 或者 business days。 为什么要特别提到工作日呢？因为很多手续办理的时间是按工作日计算的，比如说工作人员告诉你5个工作日后可以领取，这就是说从今天开始往后数5个工作日，周六周日不算在内。所以如果是周四申请的5个工作日后，应该是下周四。没错，就是这样计算的。再比如说3个工作日内答复，就说在3个工作日之内会给你回复。这个概念对于外国朋友来说挺重要的，因为不同国家的工作时间可能不一样。是的，在中国大部分政府机构和银行的工作时间是周一到周五的上午9点到下午5点，中午可能会休息或者只开部分窗口。不过我知道现在有些地方推出了午间延时服务或者周末服务。对，为了方便大家办事，一些地方的政务中心在中午不休息，或者周六也开放半天，这样上班族也可以利用休息时间去办事。这确实是很人性化的改进。说到这里，我想我们的听众朋友们可能也想知道，如果在办手续的过程中遇到问题应该怎么办？好问题。首先，如果你对流程或者要求不清楚，可以询问咨询窗口。
咨询就是 ask 或者 inquire， 专门回答你的问题。每个办事大厅都有咨询窗口吗？大部分都有，而且有些地方还有帮办服务，就是有工作人员或者志愿者帮助你填表、准备材料，甚至陪同你办理手续。这个帮办服务听起来很贴心。是的，尤其是对于一些不太熟悉流程的人，或者年纪大的人，这个服务非常有帮助。另外，如果你对办理结果不满意，或者觉得工作人员态度不好，也可以进行投诉。怎么投诉呢？通常在办事大厅会有意见箱或者投诉电话，你可以写书面意见或者打电话反映问题。现在很多地方还有政务服务热线，号码通常是12345，可以打电话投诉或者咨询。这个12345热线我听说过，好像可以反映很多问题。对，这是一个综合性的政务服务热线，不仅可以咨询办事流程，还可以投诉举报或者反映社区问题，比如路灯坏了、噪音扰民这些。非常实用。对了，我们今天聊了这么多，我觉得应该总结一下，对于外国朋友来说，在中国办手续需要注意哪些要点？好的，第一，办事之前一定要做好准备工作，提前了解清楚需要什么材料，可以打电话咨询或者上官方网站查询。第二呢？第二，准备材料的时候要仔细，该复印的复印，该签字的签字，原件和复印件都要带上。很多时候需要提交复印件，但也要出示原件核对。第三点呢？第三，注意办理时间，看清楚是不是需要预约。办事大厅的工作时间是什么时候，避免白跑一趟。还有吗？第四，保持耐心和礼貌。办手续确实有时候比较繁琐，但是和工作人员保持良好的沟通，会让整个过程更顺利。这一点很重要。我还想补充一点，就是现在很多流程已经简化了，能在网上办的尽量在网上办，这样既省时又方便。没错，而且现在中国很多城市都在推进数字政府建设，未来办手续会越来越方便。对了，我们刚才提到了很多专业词汇，我觉得可以再复习一下。小花，你来说说办手续相关的核心词汇有哪些？好的，首先是手续 procedures， 办理 handle 或者 process， 申请 apply， 受理 accept and process， 审核 review， 批准 approve。 还有材料 documents 清单 list， 原件 original 复印件 copy， 签字 sign， 填写 fill in。 对，还有工作日 working days， 预约 appointment， 排队 queue， 窗口 service window， 咨询 inquire。 这些词在办手续的时候都会经常用到，建议大家可以把这些词记下来，以后会很有用。是的，其实我觉得通过了解办手续这个话题，不仅可以学到很多实用的词汇和表达，也能了解中国社会的运作方式。没错，办手续虽然有时候让人觉得麻烦，但它也反映了中国社会的规范化和制度化。而且近年来，中国政府一直在努力简化流程，提高办事效率。对，现在有个词叫最多跑一次，就是指办一件事，最多只需要跑一次办事大厅，甚至可以不用跑，在网上就能办完。这个理念很好。我记得以前办个证件可能要跑好几个部门，现在很多地方实现了一窗受理，就是在一个窗口就可以办完所有相关的事情。是的，这个一窗受理的意思是不同部门的业务集中到一个窗口，你只需要在这一个窗口提交材料，后台的工作人员会帮你协调各个部门，你就不用自己到处跑了。
这对老百姓来说确实方便多了。说到这里，我想到一个有意思的变化，就是现在很多人办完手续之后会发朋友圈说手续终于办完了，这已经成为一种文化现象了。对，这句话背后其实表达了一种如释重负的感觉，因为办手续通常比较繁琐，需要花时间和精力，办完之后会有一种完成任务的成就感。而且很多人还会配上一张照片，可能是拿到的证件，或者是办事大厅的照片，甚至是疲惫的自拍。是的，这已经成为一种社交媒体上的表达方式了，而且你会发现下面的评论通常都是恭喜、不容易、辛苦了。这样的话，大家都有共鸣。因为几乎每个人都有过办手续的经历，都能理解那种终于办完的轻松感。没错，这也说明了，虽然办手续有时候让人觉得累，但这是现代社会生活的一部分，我们都需要学会适应和处理。说得好。其实通过今天的节目，我希望我们的听众朋友们能够了解，在中国办手续虽然有时候需要耐心，但只要做好准备，了解流程，还是可以顺利完成的。而且现在中国的政务服务确实在不断进步，很多流程已经比以前简化了很多，效率也提高了不少。对了，我想再提醒一下大家，如果你们在中国生活或者工作，遇到需要办手续的情况，一定要保管好所有的文件和回执。回执就是 receipt， 是证明你已经提交了申请的凭证。这一点很重要。有了回执，你可以查询办理进度，如果出现问题可以作为证明，而且办完手续之后，相关的证件和文件也要妥善保管。是的。好啦，今天关于手续终于办完了这个话题，我们就聊到这里。希望这期节目能够帮助大家了解在中国办手续的一些常识和技巧。对，我们今天讲了很多实用的内容，从办手续的流程、常用词汇到需要注意的事项，还有现在的一些便利措施。如果大家觉得今天的内容有用，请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听故事学中文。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办事经历，或者提出你想了解的问题。是的，你们的留言和互动是我们做节目的动力，我们会认真看每一条评论，也会根据大家的需求来安排后续的节目内容。下期节目我们会聊另一个有趣的中国生活话题，敬请期待。感谢大家的收听，谢谢大家，我们下期再见。听故事学中文，一起走进中国。